打赌过年你买上千块的烟花都不如买这个烟花泡泡机玩的过瘾。它不用点火，不用躲，一按开关呀，五颜六色的泡泡就像会喷泉一样往天上窜，可比烟花安全漂亮多了。而且还自带烟花音效，过年喜庆热闹的氛围一下就上来了。关键它不像烟花那样几秒就没了，6节超长续航电池，让你从除夕反复玩到15都没问题。趁着现在还有货，赶紧从下方小黄车下单吧。那些曾经温暖鲜艳过的画面。